你们是不是同期？他是我前辈，我跟他一起去做那个许冠杰那音乐剧的时候，是我刚出道。哇，那个时候是蛮好玩，我觉得挺好玩。还有咗穷小子依件之后，而家企喺屋企骑楼度，发觉自己已经堕入爱河啦。谁令我今晚举止失常？就是那一次是你们两个第一次上。是在建议见一个。我说你们第一次认识。他们谈恋爱的那个。就是那一刹那，那次开始了。因为你。哦，爆料爆料来了，我就全听八卦了。你不记得最后一场戏不是我做了神父吗？对啊。他们两个不是走过来吗？走着哎那样那样，你要不要嫁给他？一看他们眼睛就。滴。后来那个戏那个之后就在一起了嘛。对对哦，那他们怎么分手的？后来那我怎么知道？我的小孩喜欢听八卦。我那天一起床，他都还没起床就听八卦。准备啊。我的好低呢，你有这样好低呢？你不觉得？哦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们家是他假装不喜欢听八卦，但是呢他是我的八卦来源，都是从我这边听的。我跟他讲，他说没啊 ，bingo 啊，这个啊，这个是他发的微博。然后他就好像很不在乎的，嘿，傻子。然后等那种白天啊，看到朋友了，哎，你记不记？然后或者是别人讲的时候，知道啊，我知道。知道，但是很多男的都是这样，真的啊。